是，我不是变态，我不是，是楚雨，他为了偷我的歌，为了阻止我参赛，他诬陷我偷内衣，让人在监狱把我折磨成精神病，不是我，大姐，这是你救我回来的，是你救了我的命，你相信我，大姐。大姐，快，我快按不住了，再让他挣脱，楚雨就危险了。我要是知道你会伤害我的楚雨弟弟，诬陷他还不知悔改，我当初就不该把你从监狱里带出来，还救你的命。那我把命还给你。今天起，我再没有你这个弟弟，你滚得越远越好。这个家不要你了。行了，你头部的摔伤并不严重，不过我们发现你有很严重的精神疾病，也就是精神分裂症，一旦遭遇外界剧烈的刺激就会发作。精神疾病？这是上一世，楚雨诬陷我把他推倒，楚寒言不明所以砸伤了我的脑袋。进医院那天，我长生了。医生，精神分裂症发作会有什么后果？一旦发作，行为不受控制，甚至会伤害身边的亲人，造成悲剧，无可挽回啊！老夫带来的悲剧也是无可挽回的吧？或许我可以试着原谅他们，也许他们只是被楚雨骗了，伤害我并不是他们的本意，就再给他们一次机会吧，也许这次会不一样。20多年的朝夕相处，总该有些真情在吧？只要我真心对他们，一定也能换来一点真情。是不是？原来你跟我在一起就是逢场作戏，一开始就在算计我。没事的，没事的，楚明，他们都是外人，我知道了。一定不会放过他们。对，我还有大姐、二姐，我还有妈，只要他们没算计我就好。我以为人生竟然是一场属于我已久的遗憾。算计我！都在算计我！都在算计我！你们算计我的创作，算计我的命，而我居然还在想着给你们一次机会。林志伟，我原本以为你是因为我坐牢才跟楚雨在一起的，我错了。你跟我在一起就是为了偷我的创作，你从始至终就是楚雨的一条狗。楚婉清，上是死在你的手，我竟然真的以为只是一场梦。
原来我以最亲近的家人楚雨，竟然都是一丘之貉，都该死！你们该被原谅！既然你们这些最亲近的人都要拿刀子扎我的心，那我就用这把铁锤砸碎你们的天灵盖，你们去出你的战，我这个疯子来逃。真的有鬼啊！你们两个大半夜的不睡觉，在这鬼叫什么呀？生怕别人不知道你们那点事儿。大姐姐，有鬼，家里闹鬼了。对，有鬼，还有偷内衣的鬼。我和韩燕的内衣这1个月来一直在丢。不是真的有鬼。偷内衣的肯定是人，不过这次是真的鬼啊！再把妈吵醒，没人能帮你们。姐，是真的有鬼！在医院等你们1天了，你们怎么不来接我？楚明，我真是对你欠管教了。就因为我没有去接你，你就这样来吓我们，谁教你的啊？去，到院子外面跪着反省。可是过了好几天，外面还在下着雨。下雨不是刚好，就应该让你长长记性。去，把花瓶拿上，举在头上，到院子里跪着给我反省。什么时候花瓶里的水满了，什么时候再回来。反省，又是反省。上次受罚，我膝盖上的淤青可还在吗？楚明啊，让你跪你就跪，怎么？大姐的话都不听了是吗？让你去跪是为了更好的管教你。好啊，既然你们都让我顶着花盆去跪，那我就去跪。楚明，你疯了你！我可没疯，我现在比任何时候都清醒。楚明这几天神经错乱，今天早上还打了我，他现在神志不清，千万别打理他，什么事都能做出来。楚明，你现在神志不清，如果你不想跪的话，你就快回去睡觉吧。等你明天早上起来再去跪。睡觉？和他吗？和刚从楚雨床上下来，我还睡得着吗？说，你们是什么时候搞在一起的？你们背叛我多久了？他们是不是早就知道了？是楚雨病了，我来照顾他。他是你弟弟，你不在家，只能我替你照顾他。大哥，你多心了，我怎么可能会做对不起你的事呢？志伟可是我以后的大嫂。这样，你要是不相信我，那你就一锤子打死我！啊，这可是你说的，我满足你。楚明住手！大姐，二姐，
你们为什么这么看我呀？怎么了？你拿锤子要砸死你的亲姐姐吗？你这个畜生，还有没有一点良心？什么？砸死姐姐？我怎么会做出伤害姐姐的事？妈，大姐，我刚才不知道什么了，我完全不记得我自己做什么了，我真的不是有意的。不知道，不记得。好，楚雨，扇他2耳光，让他清醒清醒，自己到底做了什么。楚明啊，这是你逼得我不得不动手。要是你还有点良心的话，就应该自己下跪道歉。不要！大姐，我就知道你心里还是有我的，对我做的那些事都不是你的本意，一定是楚雨骗了你。妈，从小到大，陆明都是我在带，他变成现在这个样子，我是有责任的，所以打他，就让我来。就是，楚雨打他的脸，疼的可是楚雨的手，我们都会心疼的。是我自作多情，原来在你们眼里，我的脸连他的一根手指头都比不上。你够了！楚雨可是歌坛天王，他的手是用来拿奖杯的，你的脸怎么跟他的手相比？还有，你什么时候养成这种爱攀比、爱嫉妒的毛病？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失望？该说这2个字的应该是我吧？我真是瞎了眼，把你们当成我最亲的人。你还在犟嘴？打你是为了让你长记性。你以为我们愿意打你吗？要不是因为你姓楚，你以为我们会管你？烂在泥里还是臭在街上？楚婉清，是你亲手打碎了我对你那点可笑的幻想。从此以后，你我唯一的关系就是都姓一个楚字而已。楚明，今天是给你点教训，今后你再敢做这种大逆不道的事儿，我就打断你个腿！滚！好，我滚。楚明是你们改造的，接下来你们要面对的就是我这个疯子了。楚明先生您好，天王之路大赛您的报名申请已经通过，请准时参加。楚明也参加了天王赛，可他去了，我偷他的歌就瞒不住了。我的东西都说完了，我现在就走。救命啊！杀人了！大哥，你偷姐姐内衣的事瞒不住的，我没有给任何人说，我只是好心过来劝你。你为什么要杀我呀？果然还是和前世一样的戏码。大哥，你偷姐姐内衣的事情瞒不住的，我没有告诉任何人，我只是好心过来劝你。你为什么要杀我？我没有，我没有。你这个畜生！报警！快报警！那天之后，真正的贼成了正人君子，而我成了偷内衣的变态，还提了一副银手镯。被告人楚明犯故意伤害罪，罪名成立，判处有期徒刑3年。上一世我有甩不掉的嫌疑，可现在你们还有什么可以诬陷我的证据？如果我说不是我干的，是他自己划伤自己，你们信吗？我们都已经亲眼看到了，你还狡辩！现在就报警，把这个小畜生抓起来！偷内衣伤人，你还有点自尊有脸面没有？警察一会儿就来，你就等着吃牢饭吧你！楚明，偷内衣的人居然是你，你怎么变得这么恶心？楚明他就是一变态，今天偷内衣，明天还会做出更恶心的事情。楚明，你就该去死！你们亲眼看到我上当了吗？你们亲眼看到我偷内衣了吗？就凭他一句话，你们就都认定是我干的？欲加之罪，何患无辞？是不是现在连我活着，连我呼吸都可以被你们当做指控的罪证了？不是你还能有谁？难道偷内衣伤人这件事情
还是楚雨人家自己干的吗？那为什么就不能是他？你够了，楚明！如果真的是楚雨干的，他为什么要把偷内衣这件事情说出来？还有，谁会傻到拿刀去伤自己？大哥，你划伤我不怪你，但是偷内衣这件事情瞒不住的，你就承认了吧。只要你发誓悔改，妈和大姐、二姐，甚至是警察，都会对你宽大处理的。都是你，用一切。罪魁祸首都是你啊！别杀我，我错了，妈，姐，救我！你还有没有人性？他伤成这个样子，你还要打他？人性？你一次次罚我跪在雨里的时候讲人性了吗？你们的巴掌一次次抽我脸上的时候讲人性了吗？怎么了？人性这2个字就只是来约束我的是吗？完了！今天要是不给他们教训，这个家人天就要疯了！你这个畜生！又要打死我呀？可惜呀，我已经不是那个任你们宰割的畜生。妈，你可知道啊？你这一棍子打下来，打断的可是我们那一点仅存的亲情啊！不过也是，就我们那点微不足道的亲情，对你来说可有可无。那索性剁了就剁了吧。你就是个疯子！没错，我就是个疯子。怎么这里谁是楚明？我们接到报案，有人涉嫌故意伤人。楚明是哪一位？请跟我们回去接受调查。是他，就是他拿刀伤人的。他还是那个偷内衣的变态疯子。现在做出这种事，说不定哪天会做出更加伤天害理的事情。快把他抓起来！楚明，你真的太让我们失望了。就算你是我弟弟，我也不会包庇你，先依法处理他。偷内衣还伤人，看来是有反社会人格，的确是安全隐患。请你跟我们走一趟。你们不能找我，我是精神病患者，弱势群体，受法律保护。精神病！怪不得刚才杀我的时候没有一丝犹豫。可是伤了我就伤了我吧，谁让我是一个不值钱的养子呢？但是你不能再伤了妈妈和姐姐了，请你把她带走吧。既然他是精神病患者，你们应该联系精神病院。什么精神病啊？那都是他的阴谋。他就是想利用这一点去逃脱法律的制裁。没错，他伤了我最喜欢的干儿子楚雨，还想脱罪，休想！我一会儿就让医生过来，证明他不是精神病，一定要送他去吃牢饭。喂，江城精神病院吗？楚明，现在你走在一条空荡荡的巷子里，遇到了2个穿着丝袜的美女晕倒了，你要对她们做什么？我要把他们的丝袜脱下来。在乡里面偷丝袜都已经满足不了那恶俗的癖好了，这都开始做梦扒别人的丝袜了。楚明，你真是让我们让楚家跟你丢尽了脸。他的这种想法属于正常人的思维范畴，现在看来他不像是一个精神病。医生都已经证明过了，他经常风言风语，你们赶紧把他抓起来吧。不，有正常人的思维不代表没有精神疾病。你把丝袜扒下来之后，你要对他们做什么？我要
简直不堪入目！我们楚家怎么出了这么个下作人？不，这是一个正常男人的身体反应。你把丝袜扒下来之后，你要对他们做什么？我要把丝袜里面的猴皮筋抽出来，做个弹弓打你们家户口本。这是典型的精神分裂，伴随破坏倾向，症状已经很明显了，就是这样。既然已经确诊是精神病了，是不是可以把他拉到精神病院封闭治疗啊？如果你们中有人愿意对楚明进行院外监护，他可以不用去精神病院。什么精神病院？我不去那种地方。妈，大姐，我能控制好自己的。楚明，你能不能不要这么自私？你要是能控制好自己，姐姐的内衣还会丢吗？我还会流血吗？你的手上沾满我的血无所谓，可如果哪一天你的手上沾满了妈妈和姐姐的血，你对得起谁呀？说实话，是谁偷的内衣？谁伤了你？看到没？他又发疯了，又发病了，赶紧把他抓起来，不然他会杀人的。看来有必要将他强制关进精神病院。放开我！你们都认为是我伤的人，那匕首就在那儿，你们拿去鉴定啊，看上面有我指纹没？还有你们，都说我是变态。好吧，我就让你们看看你们的内衣在谁身上。楚明，你。这是我新买的那条丝袜，楚瑜，你。楚宇，没想到你私底下还挺性感。这不是我自己穿的。别急，还有。妈，大姐，这一定是楚明趁我睡着，再遭陷害，全在我身上的。证据事实都串在你身上，你还污蔑楚明？我承认，偷内衣、划伤我自己，都是我陷害他。可是我没有办法呀，我知道他有精神病，我害怕他失控伤害到你们，所以我只能用这种伤害我自己的方法，才能让他远离你们呀。来，张宇，起来，快起来。你怎么不早说呢？我就知道你这么做肯定有你的苦衷。楚宇，你太傻了，为了这个家，你居然牺牲到这种地步了。这件事情，我们不会追究你的责任的，毕竟你才是真正为这家付出最多的人。警察同志，我们不追究他的责任。被诬陷的人是楚明，只要他同意和解，我们可以不再追究。大哥，我要是真进了监狱，妈跟姐姐该多伤心呀！你真的忍心看着他们为我哭吗？楚明，楚宇他是一时糊涂才这么做的，他是怕你发病了伤害到我们，所以才这么做。要说错的话，你有精神病的事却没告诉我们，你就没有错吗？我们都可以原谅你，为什么你就不能原谅他呢？原谅？好啊，楚宇为这个家操心这么多，我有什么资格不原谅他呢？既然你们已经达成和解，那这件事到此为止。程医生，警察已经走了，赶紧把楚明送到精神病院吧。我们没有人愿意当他的院外监护。没错，你看他一会儿疯癫一会儿好的，这万一哪天走大街上要是捅了人，我们全家不都得跟着遭殃啊？现在要不是狠心把他送到精神病院，那将来也是害人害己啊！你们不忍心楚宇进监狱，却忍心把我送进精神病院，这就是你们说的一碗水端平。
楚明，等你疯病好了，姐姐一定第一时间就把你接回家。我们还是最亲的家人，好吗？家人，那也分两种啊，一种叫楚明，一种叫楚雨。好吧，既然这样，明天一早我们医院里会派车来接他。明天就是天王赛，楚明，你被关进了精神病院，看你还怎么参赛。你创作的那些金曲，注定成就我的天王路。欢迎来到天王之路冠军之夜。今晚荣耀与巅峰再次碰撞，谁将加冕王座，谁又将遗憾退场。经过初赛角逐，观众呼声中最高的选手楚雨已经做好了夺冠的准备。但还有一位参赛选手，报名之初他就放下豪言，冠军非他莫属，可还未现身。难道是被冠军的压力震慑怕了，还是早已在暗处准备给大家一个致命的惊喜呢？暗处，他现在确实应该到了某个看不见光的地方。楚明，你就安心治病，等你好了，我一定第一时间接你回来。不必，我再也不会回来。总算是把这个瘟神送走了。这2天搞得我都神经衰弱，我得好好睡一觉。哎呀，楚雨的演唱会马上就要开始了，都怪楚明。大姐，我们赶快过去吧。妈有点头晕，我先扶她进去休息，你先去，我一会儿就去找你。好。无论答案如何，今晚只有一个人能站上巅峰，让我们拭目以待。是寂寞慢慢占领我的心，长夜里越来越冷清，回忆里越来越孤寂，是后悔慢慢侵蚀我的心，抹去了最后的泪滴，从今后不再为谁哭泣。我不敢再问是什么改变你的眼神，对爱厌倦，不错呀，对爱不错，疲惫，对我已没有感觉。傅小姐，我们来接楚明先生精神治疗，请让他出来吧。半小时之前，你们不是已经把他接走了吗？对爱厌倦，对爱疲惫，对我已没有感觉。温柔的缠绵，难道只是一时的气氛？留不住人，留不住魂，留不住你的一切。是了解，慢慢伤害我的心。接走了？可是半个小时之前，我们的转运车才刚从医院出发啊。什么？如果接走他的不是你们，那是谁呀？楚雨，你们的如意算盘，打翻了。团长，明天你们一定要早早的来，我大哥的病就
就拜托你们了。是租车公司吗？我需要一辆精神病患者转运车。楚雨啊，楚雨，你期盼我们在10年后相见，恐怕要让你失望。10分钟后，我就会出现在你的面前，撕碎你天王冠军的美貌。我明白了，那辆车是假的，都是楚明的阴谋。那个疯子要到演唱会去发疯，他要毁了楚雨的天王之路。是了解的慢慢伤害我的心，就让我醉死在梦里，在梦里永远不要清醒。楚雨，快接电话呀！是谁偷走我的心？无论分辨黑夜或天明，是谁偷走我的心？让我的眼睛看不见我自己。楚雨在比赛，打给植杯。打给韩燕。喂，韩燕，我们都被楚明给骗了，他就是个疯子，他要搅了楚雨的天王之路，快去赛场外拦住他！干什么？喂，韩燕，打给楚明。喂，楚明，你在哪儿？楚雨偷走我的歌，我除了去夺回属于我自己的东西，还能去哪？那些歌都是楚雨写的，你一个精神病人怎么可能会写歌？你就是心理扭曲，就是嫉妒他，所以要到舞台上去发疯，毁了他的天王之路。我求你了，行吗？你快收手吧！我就要答应。既然你们都觉得歌是他楚雨写的，我站在台上就是个疯子。好啊，那就让我这个疯子在台上走向你们所有人的哀乐。楚明，我告诉你，你敢踏进会场的大门，我就跟你断绝关系。从你们决心把我扔进精神病院的那一刻起，我们之间的关系就断了。是谁偷走我的心？楚明，司机，快，还有3分钟，一定要赶到会场。我不敢再问是什么改变你的眼神，对爱厌倦，对爱疲惫，对我已没有感觉。这首歌很有感觉，目前看来很有夺冠的机会。的确，楚雨的这首歌胜过前面的每一个歌手，可是还有一位选手没有出现，不知道实力怎么样。我听主持人说过，早已经过了入场时间，那个叫楚明的选手还是没到。如果楚雨演唱完，楚明还没有出现，那就会被视为弃选。那冠军的话，理所当然属于楚雨。温柔的缠绵，难道只是一时的气氛？留不住泪，留不住魂。
留不住你的一切。是谁偷走我的心？不能分辨黑夜或天明。是谁偷走我的心？快点，再快点，还有1分钟。我的眼睛看不见我自己。楚雨捧起天王龙冠，能把影视歌3界最顶流的资源带进楚家，我也能成为歌坛天后。我绝对不允许你断了楚雨的天王之路，断了我的天后之路。是谁偷走我的心？不能分辨黑夜或天明。是谁偷走我的心？我的眼睛看不见我自己。是寂寞。我的天王之慢慢占据我的心，长夜里越来越冷清。楚明，我要阻止你，我一定可以阻止你。是后悔，慢慢侵蚀我的心，抹去了最后的泪滴，从今后不再为谁哭泣。主持人口中缺席的选手是楚明，他来不了了。楚雨注定是今天的天王。楚明他就是个软骨头，他肯定是怕了跑了。幸亏我机智，趁早放弃了他，选择了楚雨做我的男朋友，这才有了陪楚雨一起见证天王冠军诞生的机会。真是。楚明的确有一点唱歌天赋，但是他毕竟不是专业歌手，和我相比还有很大的差距。他缺席我也能理解，毕竟谁都不想在这么大的舞台丢光了。感谢楚雨的精彩演唱。接下来，让我们欢迎本届天王之路最后一位选手楚明。据我所知，楚明他来不了了。按照规则，他已经淘汰了。淘汰？楚雨这种垃圾才该被淘汰。没错，按照规则，如果楚明不能按时登台，则视为弃权。按照现在的综合评分，冠军将会属于楚雨。虽然我也很想和楚明公平竞争，但是他怯场了，这天王的殊荣还真是让我受之有愧啊。不过规矩就是规矩，我也只能勉为其难的收下。还请2位天王见证人为我颁奖。楚明呢？楚明来了吗？大姐，你说什么呢？楚明怎么可能会在这儿？我们早上亲眼看到他已经在精神病院的车上了。不是的，我们都被他给骗了。看来我们的楚雨选手有点心急了。经过我们的不懈期待，我们的选手楚明虽迟但到，让我们用掌声和尖叫欢迎楚明！不可能，楚明不可能出现在这儿。楚明不在这儿，那我试试。楚明，你明明已经进精神病院了。精神病院啊？他们不收我，抱歉啊，这次没有提前告诉我，下次。
可刚刚组委会已经决定把天王的奖杯颁给楚雨了。给他，只有原创才有夺冠的资格。楚雨，你敢承认你的歌是从我们这偷走的？楚明，你少胡说八道！我自己创造的金曲凭什么说偷？讲话是要有证据。无所谓，喜欢偷啊，送你。毕竟我创作的最好的一首歌，永远都是下一首。按照规则，最终结果宣布之前，每个选手都有公平竞争的资格。楚明，请开始你的表演。我以为我会哭，但是我没有，我只是怔怔望着你的脚步，给你我最后的祝福。这何尝不是一种领悟，让我把自己看清楚。领悟？虽然楚明，你就是个无能的疯子。你真的领悟了吗？你真的看清楚了吗？在我灵魂最深处，我以为我会报复，但是我没有。当我看到我深爱过的女人竟然像孩子一样无助，这何尝不是一种领悟，让你把自己看清楚。楚明，你是在含沙射影吗？我什么时候像一个孩子一样无助过？离开你是我做过最正确的选择。把一段感情就此结束，把一颗心眼看要荒芜。旋律一如常，如词如独白，却深入人心。这种独特的风格，我也是第一次见，不错，不错。就应该满足啊！多么痛的领悟，你曾是我的全部，只是我回首来时路的每一步都走得好孤独啊！多么痛的领悟。满足，满足！你要是真知道满足，就不应该出现在我面前。愿你挣脱情的枷锁，爱的束缚，任意追逐，别再为爱受苦。楚明这个疯子，要断了楚雨的天王路，还休想！我今天就算是绑了，也得把他给我绑到精神病院去。我以为我会报复，但是没有。当我看到我深爱过的女人竟然像孩子一样无助，这何尝不是一种领悟，让你把自己看清楚。我对自己看得很清楚，只有楚雨的爱才是我奢侈的幸福，你对我根本就不在乎。把一段感情就此结束。主歌部分低吟如独白，副歌突然爆发，唱出了一种震颤灵魂的痛楚，太有感染力了。若是错误，愿你我没有白白受苦。若曾真心真意付出，就应该满足。啊，多么痛的领悟，你曾是我的全部，只是你回首来时路的每一步都走得好孤独。啊，多么痛的领悟，你曾是我的全部，只愿你挣脱情的枷锁，爱的束缚，任意追逐。啊，多么痛的领悟，曾是我的全部，只是我回首来时路的每一步都走得好孤独。啊，多么痛的领悟，
你曾是我的全部，只愿你挣脱情的枷锁，爱的束缚，任意追逐，别再为爱受苦。太好听了，我都要听哭了。金曲，绝对的金曲。楚明如果不是天王，我绝不答应。观众的心声就是比赛的结果。楚明，这个结果你满意吗？在这上面坐的都是我的家人，我也想问问他们，这个结果你们满意吗？楚明，我不知道你从哪儿偷来这么一首金曲，可你就算赢得了天王的奖杯，也是对天王这2个字的侮辱。你赢了楚雨那又怎么样？你也彻底毁掉了我们家人之间最后一丝情分。侮辱？为什么楚明赢了就是对天王2字的侮辱呢？因为楚明是一个到处发疯的精神病。什么？你说马上晋升歌坛天王的楚明是个神经病？没错，我带医生过来就是要证明你们都被他暂时清醒的假象给骗了。还真是辛苦您了，这么远的距离跑过来，就是为了大义灭亲，还真是用心良苦。我是楚明的主治医师，我证明楚明的确患有轻微人格分裂症。大赛明确规定，选手不得有精神疾病，仅凭这一条，楚明就没有参赛资格。可惜啊，谁也不能无视规则。楚明，我很抱歉，但我也只能宣布，你不具备参赛资格。因为他没有院外监护人，所以楚明必须住院。抱歉各位，我要把楚明带走了。楚明啊，我知道你舍不得天王的荣耀，这样，等你病好了之后，咱们再，只要你能在舞台上打赢我，我会把奖杯双手奉上，弥补你的遗憾。楚明，你看看，你什么时候才会像楚雨一样豁达大度？楚婉晴，抱歉，又让你失望了。这样的豁达、明事理、大度，我一辈子也学不会。快把他抓走！万一他发疯捅了人，谁来负责？他在台上多待1秒，都是对观众生命的不负责任。抓走，赶紧抓走！我1秒钟也不想再见到他。楚明，我最后确认一次，在场若是有人愿意签署院外监护责任书，你可以不用跟我走，否则我将强制执行。就仅仅只需要一个名字，就能证明我楚明也配当证人。可我的家人们也还是吝啬了几粒声。大姐，在你心里，我是不是也不值那几粒声？楚明，抱歉了。事到如今，还在痴心妄想，真是可笑。精神病院，去，至少那里的疯子会装作你的亲人，在背后捅我刀子。既然这样，走吧，我们的车就在外边。慢！楚明的院外监护人，我叶惊鸿来做。叶氏娱乐的总裁叶惊鸿，本次赛事的赞助商之一，有他保楚明，这下好了。叶总裁，楚明是我楚家人，你一个外人给他做院外监护人，凭什么？楚家人，那3个字太烫，我可不敢碰。
我不管他是谁，只要他愿意保我，我就愿意。不行，你跟他走，所有人都会戳着我们的脊梁骨骂，说我们楚家这么大，却容不下你。难道不是吗？你们若容得下我，还至于在这不惜一切代价要把我送进精神病院吗？楚明，你怎么就是不懂我们的苦心呢？我们是希望你早日康复呀。苦心？哼，可我看到是在扎我的心。我原本以为他们是坏，而你还有一丝丝的良善。我错了，他们是单纯，而你是虚伪的、恶心。我是你姐姐，你居然这么说我！好，打得好！你这一仗彻底打断了我和你们之间最后一点亲情。从今往后，我楚明跟你们恩断义绝，以后我就算病死在外面，也不需要你们一点眼泪。叶总，我们走吧。欢迎加入夜视娱乐。逆子，你今天要是敢走，就别叫我妈。我有楚雨这一个儿子就足够了。放心，我今天走出这个门以后啊，连坟头都不会朝着你们楚家的。阿姨，知道了，谢谢啊。太好了，这医院打来电话说你的精神分裂症已经彻底的痊愈了，从明天起你就不用再去医院了。谢谢这2个字太轻了，可我还是要说，谢谢。如果你真的想感谢我的话，就来我公司旗下的电台石音 FM 做电台主持人吧。电台主持人？我呢看过你的资料，你之前做过电台的策划，你原创的电台节目呢是七七爆火，可是苦于没有露脸的机会，所以你选择了唱歌这条路。可是时不你待，我欣赏你的才华，所以才会在精神病院把你抓走之前把你给保了下来。我是希望你能够来帮我把我公司仅存的电台栏目石音 FM 给救活了。可我已经离开电台很久了，你就对我这么有把握呀？当然，你的才华又不会随着时间而消退，而且你面对的对手是楚婉晴。楚婉晴？天王赛之后呢，楚雨接过了天王的奖杯，还拥有了这无数的顶流资源。楚婉晴就是靠着她这些资源上的位，3个月坐稳了江城之声电台1姐的宝座，是目前大夏最火的主持人之一。楚雨偷走属于我的天王奖杯，楚婉晴吸干了本属于我的资源，成为顶流，他们都在踩着我的骨头往上爬，而我却被他们打生精神病的老爷一无所有。这世界不公平。公平是要靠自己争取。江城之声花了大价钱宣传造势，明晚楚婉晴的人气将到达顶峰。如果不能将江城之声给打败了，楚婉晴成功晋升电台天后，那我的石音 FM 就再也没有翻盘的机会了。如果是别人，我没兴趣；可如果是楚婉晴，我势必要把她拉下神坛。叶总，请端坐下去。明晚石音 FM 主持人楚明电台首秀。这个中秋，让月光与电波相伴，让亲情在桂香中团圆。大家好，我是你们的知心姐姐婉晴，欢迎收听江城之声中秋特别节目《月满人间，声声团圆》。婉晴真不愧是金牌主持，这刚开播1分钟，收听率已经破200万了。是啊，200万，已经超过了江城之一目前唯一对手石音半个月的收听率了。我相信过了今晚，这石音的收听率将会降到个位数，比江城之一样子再也回不来。今夜万家灯火如焰，千里明月如墨，你我以星河为笔，共同谱写一场中秋之约。你若写中秋，你便不能只写中秋，你要写露从今夜白，月是故乡明的惆怅。你要写因情人缺都休说，
且喜人间好时节的豁达。你们写中秋写的是团圆宴上的推杯换盏，而我写满纸的是阖家欢乐时独缺少了我那一份碗筷。你若写中秋，你便不能只写中秋，你要写母亲藏在月饼里的红豆馅儿，你要写父亲默默温好的黄酒，你要写孩子站在窗边画下的歪七扭八的月亮。走，回家。此刻，无论你是在归家的路上，还是在异巷的窗边，我都希望这1个小时的时光里，你能被月光温柔地拥抱着。这月光，这温柔，这团圆，都与我无关。听众朋友们，晚上好，这里是石英 FM 中秋特别栏目《月光应答机》，我是主播叶总，咱们电台可从来没做过观众连线的节目，行吗他？给他一个机会吧，石一已经是半死不活了，万一他能够让电台起死回生呢？今晚是中秋节，月亮很圆，但我知道不是每个人都能团圆。也许你正在异乡的便利店值夜班，也许你刚和家人吵翻了天，也许你无家可归。没关系，今晚这1小时我的耳机分你一半，你可以打电话来骂月光太亮，骂月饼太甜，骂这世界上为什么非要团圆。是啊，这世界为什么非要团圆？你还可以点一首歌，我可以给你一句没有糖衣的真心话。现在听众热线已经接通，第一个打来的人会是谁呢？好，现在我们来接听第一位听众来电。我叫海棠。哇，听声音是一位很漂亮的姑娘。海棠姑娘，你好。我是一个灾星，我的爷爷奶奶、爸爸妈妈、丈夫、女儿都因我而死。我是一个灾星，靠近我的人都没有好下场。朋友指着我的鼻子骂我，邻居往我身上泼粪。我马上要离开这冰冷的世界了，你能在我死之前为我写首歌吗？海棠姑娘，能听得出来你很悲伤，能告诉我们在你身上发生了什么事吗？我家是乡下卖火柴的，3岁那年冬天，爷爷奶奶冒着大雪，扛着火柴去县城里给我换钱买药。那天雪下得很大，他们为了走近路，选了山路，路很陡很滑。后来家里人找到他们的时候，人都僵了。那个时候，爷爷手里还抓着火柴篮子，奶奶怀里还揣着我的退烧药。报警救人！报警救人！妈妈是残疾人，没读过书。7岁那年冬天，我陪着妈妈去卖火柴。那天阴沉沉的，行人都没有几个，雪很大，风很冷。妈妈把她的棉袄给了我，我裹着她的棉袄，学着她的样子蜷缩起来，蹲在墙边。我听着妈妈的吆喝声，一声接着一声，一声比一声弱，直到我听不到她的声音，我才发现她已经闭上了眼，脸上挂满了雪，
一动不动。那天，妈妈用尽了生命最后的能量，把温暖都给了你。妈妈不是离开了，而是先一步去到了一个没有寒冷的地方，静静的看着你别人长大。月总，我遗忘了。8岁那年，我上学了。那天雪很大，路很滑。爸爸骑着自行车，拿着卖火柴的钱去给我交拖欠了半年的学费。一辆时空打滑的车直冲冲地撞向了爸爸。那天以后，我就没有了爸爸。他们留给我的只有几包没卖完的火柴，我磕磕绊绊的活到现在。3年前，我遇到了建春，他是一名建筑工人，他诚实厚重，他答应我会照顾我一辈子。于是我和他结了婚，有了女儿，有了家。可是很快这些又都没有了。我去，这姑娘这身世也太惨了吧！女儿刚出生不久就被查出了有先天性心脏病，医生说是因为我在怀孕的时候总是回忆过往，太过忧郁而造成的。建春从此之后是没日没夜的工作。有一天他没回家，我去工地找他，工友说他是累晕的，人从10层楼摔下来，都摔变形了。我没想到，活着这本书真的照进了现实。家人们，赶紧转发频道1024，这姑娘身世听得人想哭。造孽啊！7岁就没了爹娘，听得我心里揪得慌。麻绳专挑细处断，这闺女咋这么命苦啊？这姑娘好像要寻死，谁知道她在哪儿啊？快看，收视率上来了，都10万了。我拿着建春的抚恤金，想着女儿终于有救了，可是她还是没有等到进手术间的那一刻。这些都不是你的错，就是我的错，这些都是我的错。如果不是我，爷爷奶奶不会死；如果不是我，爸爸妈妈不会死；如果不是我，建春女儿不会死。你为什么不说话了？你是不是觉得我不配让你给我写授课？你是不是觉得我有罪，我该死？好，我现在就去死，我现在就死！我去，不是吧？这姑娘做傻事寻死啊！楚明，一定要拖住他！警察、救护车马上就要到了。海棠，你别激动，你听我说，无论生命多么坎坷，只有活着才有希望。海棠，你听我说，你别做傻事。海棠，海棠，海棠，海棠。今天是中秋节，我也要找我的家人去团圆了。等一下，你要的歌我写出来了。海棠，能不能听完这首歌再做决定？就当是给我一个机会，给你自己一个机会。你真的写好了？好，我就听一听。反正这个大概是我在这个世界上最后能够听到的声音了。啊，紧张死我了，总算是没飘。叶总，收视率破50万了。走在寒冷下雪的夜空，埋着火柴温饱我的梦，一步步冰冻，一步步寂寞，
雪、火柴、暖宝、冰冷，说的不就是我吗？一把火柴燃烧我的心，寒冷夜里挡不住前行。我已经拖着身体在这雪地里走了20年了，我真走不动，走不动。谁来买我的火柴？有谁将一根根希望全部点燃？有谁来买我的孤单？有谁来实现我想家的呼唤？每次点燃火柴，微微光芒，看到希望，看到梦想。我是不是朝着火柴的光芒就可以找到你？这次可别留海棠一个人。让你从此不必再流浪。每次点燃火柴，微微光芒，看到希望，看到梦想，看见天上的妈妈说话。她说你要勇敢，你要坚强，不要害怕，不要慌张，让你从此不必再流浪。妈妈牵着你的手回家，睡在温暖花开的天堂。天堂真的有歌词里说的那么好吗？有温暖，有花开，有妈妈牵着手回家。走在寒冷下雪的夜空，埋着火柴温饱我的梦，一步步冰冻，一步步寂寞，人情寒冷冰冻我的手。兄弟们，快来听歌！一个叫海棠的姑娘寻死节点了一首歌，听了我一个大老爷们儿直抹眼泪。对了，快转发朋友圈，找着这姑娘在哪儿？听说这姑娘小时候家里是卖火柴的，家里人都死了，太可怜了。海棠姑娘，你可别想不开呀！刚跑夜班的兄弟说在东河角好像看到了姑娘，不会就是她吧？叶总，叶总起飞了！咱们台很久没有破100万的收听率了。一把火柴燃烧我的心，寒冷夜里挡不住前行，风刺我的脸，雪割我的口，拖着脚步还能走多久？有谁来买我的火柴？没人来买我的火柴，也没人来点亮我的希望。全部点燃。有谁来买我的孤单？有谁来实现我想家的？可没有人来实现我想家的呼唤。每次点燃火柴，微微光芒，看到希望，看到梦想，看见天上的妈妈说话。她说：“警察确定他的位置了吗？还要多久到？位置确定了，警车、救护车、救援队2分钟之内到达现场。”每次点燃火柴，微微光芒，看到希望，看到梦想，看见天上的妈妈说话。她说：“你要勇敢，你要坚强，不要害怕，不要慌张，让你从此不必再流浪。”妈妈牵着你的手回家，睡在温暖花开的天堂。只要去到天堂，我就不算流浪。谢谢你的歌，我要回家了。海棠，我唱这首歌是希望你能听到冥冥之中亲人寄托给你的话，要坚强，要勇敢。你的亲人们都在天上看着，你舍得就这么放弃自己，让他们心疼吗？现在听我的，划亮一根火柴，火柴还在烧，希望还在亮。你真的舍得掐灭亲人们用生命换来的光吗？太迟了，希望终究是会灭的。他们要怪，就让他们怪我吧。海棠，海棠，海棠，海棠跳河了！我勒个去，真跳啊！兄弟们，
有谁知道具体位置？快点救人！电台里都听见落水声了，造孽呀！朋友圈都刷爆了，有在现场的人看见都不想跳下去了。急救中心电话打爆了，接线员说救援队已经过去了。所有正在听节目的朋友们，无论你在哪里，如果你知道海棠的位置，请立即联系警方或者电台。如果有能力帮忙的朋友们，请立刻出发。每一秒都关乎一条鲜活的生命。石英电台随时保持连线上头。我们是水上救援队，人已经救上来了，没有生命危险。在此，我们感谢石英 FM 拖住当事人，为我们争取到宝贵的救援时间。人没事，太好了。主持人今晚功德无量，这一波操作直接封神，我建议火柴天堂直接封为年度救人神曲。今晚，我们共同见证了一个生命的转折，每一个伸出的援手都是这座城市最温暖的光。最后，我想对海棠说，这么多素不相识的我，都为你点亮火柴。这一次，就让我们牵着你的手，慢慢走，好吧？让我们稍作休息，马上回来。刚才真是吓了一身冷汗。节目结束之后，我想去看看海棠。人之常情，我呢也会陪着你一起去。对了，今天可不止海棠得救这一个好消息啊，还有一个，那就是你的节目收听率突破了400万。这可是我们硬生生从江城之声抢来的400万收听率。今天晚上有机会打平手啊！我要的可不只是打平。看到这个数据之后，江城之声楚婉晴应该慌坏了。节目的最后，送大家一句婉晴私藏的句子：我们抬头看见的是同一轮月亮，月光却悄悄记住了每个人的模样。中秋佳节，愿所有思念终会团圆。接下来，让我们听一段美妙的音乐，婉晴稍后回来。怎么样，江城之声的收听率是不是已经突破1000万大关了？刚刚确实突破了1000万大关，但是什么呀？别跟我卖关子了啊！不会是有更大的惊喜吧？难道是已经突破1500万了？那我岂不是成为全江城最有名的女主播了？卖关子，大姐，你能不能先别高兴那么早？你先过来看看。20分钟前，收听率最高达到了1100万，但现在已经退到600万了，而且还在持续下滑。600万还在下滑，这石英那边已经突破500万了，我们再滑下去，他们就要跟我们平齐了。他们怎么会涨得这么快？我不信有比我们还要吸引人的节目。他们做的什么内容？不知道他们怎么想的，唱歌加跳河，那观众就喜欢刺激的，这收听率不上去就怪了。观众连线，这个点子我怎么就没想到？本来想今晚把石英彻底按死，没想到还让他们咸鱼翻身了。他们能做听众连线，我们也可以。一会儿下半场我就做听众连线。这方法能行吗？难道你还有更好的办法吗？短暂的休息过后，婉晴将为您带来江城之声中秋特别节目《月亮代表我的心》。今晚的月色很美，但我知道不是每个人抬头都能看到同样的圆满。或许你正在异乡的窗边加班，亦或许你和父母吵了一架，又或许你只是觉得这个中秋少了点什么。所以今晚婉晴想做一件特别的事。你可以打电话过来说说你的心事，聊聊你的遗憾。这江城之声也开通了听众热线，这是在干什么？在学我们吗？东施效颦罢了。我们用过的节目，他们再用一遍，不觉得太晚了。婉晴会在这里陪你度过这个或许不完美，但一定会被铭记的夜晚。现在听众连线已经打开，让我听听你的声音吧。让我们有请第一位幸运听众，会是谁呢？第一位听众的热线已经打进来了，让我们听听他要说什么。婉晴老师，我听你的节目好久了，我特别喜欢你，你就像我从未谋面的女朋友一样。只要喜欢我的男听众，大概都会和你有一样的想法。婉晴老师，是这样的，有个问题啊，困扰我很
你请说，我会尽力帮你分析。是这样的，我前女友的现任男友的前妻的妹妹，是我大学同学的前8年对象的现女友，而这个现女友的前男友是我公司同事的表弟，而这个表弟的媳妇儿是我前女友的闺蜜。等一下，您先慢一点说，我找个纸笔记一下啊。您说。之后啊，我公司同事的表弟的前女友的老公是我前女友的男朋友的前妻的妹妹的邻居妹妹，而这个邻居妹妹的前男友是我前女友的男朋友的前妻的妹妹的前男友的好朋友。你能听懂他说的什么呀？每个字我都懂，但连在一起我就不懂了。是我前女友的男朋友的前妻的妹妹的邻居妹妹。先稍等一下，让我理一下。这位听众，你这个前女友关系网还真是有点复杂。哎呀，婉乔老师，你别打岔呀，听我说完呢。现在的问题是，我前女友的男朋友的前妻的妹妹的邻居妹妹的朋友的狗咬了我公司同事的表弟的现任妻子的猫，而这只猫是我前女友的闺蜜养的。等一下，所以你到底想问什么？我想问的是应该我来赔他猫的医药费，还是让那只狗的主人来赔？我觉得你应该赔偿我精神损失费。好了，短暂的休息后，我们继续。接下来，我们来接听下一位听众的来电。这位听众你好，怎么称呼？我姓周，是一个囚犯。周大哥您好，您来电是有什么诉求吗？今天是中秋节，看守给了我们每个犯人10分钟的时间，给家里人打电话。这10分钟可以听听亲人的声音，比放风时的太阳还珍贵吧？您打给了谁？我打给了我的妈妈，可是她刚听到是我的声音，就立马把电话挂掉。我是一个不孝子，我妈不可能原谅我。主持人，你能帮帮我吗？周大哥，您能告诉我，您都到底做了什么，让你的妈妈不肯原谅你呢？我当初我真的很后悔，我为了钱去抢劫，还伤了人，我妈就跪在地上求我去自首，可我却骂她是个老糊涂，一个人出走潜逃，我伤了她的心，她已经不想再认我这个儿子了。也许您的妈妈不肯接电话，不是不认你这个儿子，而是怕听到你的声音后，自己忍不住哭出来了吧？真的吗？主持人，那你能不能帮我写首歌，在电台里边唱？我妈妈最喜欢听电台的节目了，只要你们唱，她一定能听得到。也许她就会原谅我了。还有5分钟，抓紧时间。主持人，我的时间不多了，你一定要帮帮我呀！帮，这个忙我一定帮，请给我一点时间。兄弟们，快来听啊！楚明要给犯人写歌了，上次写歌救下火柴女孩的就是他。我赌5毛钱，这歌明天必上热搜。楚明出手从来都是催泪弹。现在收听率到多少了？800万了，已经超过《江城之声》快500万了。今天晚上能打个翻身仗，必定载入电台史册。就剩3分钟了，主持人，如果实在写不出来，就算了。等我出狱以后，我再求我妈妈的原谅吧。妈妈，后悔，来洗心革面，重新做人。对不起，主持人，看来我是强人所难。怎么可能会有人在2分钟之内写出一首歌呢？我要回监仓了，把余下的时间留给后面的弟兄吧。等一下，我写出来了。真的吗，主持人？写出来了。周大哥，在唱这首歌之前，
您还有什么话需要电台转达吗？我想说，人生最大的悲剧，莫过于失去自由；人生最大的痛苦，莫过于失去亲人和朋友。今晚，我站在铁窗前，遥望星光闪闪，闪闪的星光，就像妈妈的眼睛一样。我低下头来，我会很难过。铁门啊，铁窗，铁锁链，守护着铁窗，我往外边。外边的生活是多么美好啊！何日重返我的家园？何日重返我的家园？条条锁链锁住我，朋友啊，听我唱支歌，歌声有悔也有恨啊，伴随着歌声一起飞。这个主持人的声音好熟悉，有点像楚明的声音。月儿啊，弯弯照我心，儿在脑中想母亲。为恨为天养的花呀，而今我成了雨中的人，而今我成了雨中的人。楚明呀，楚明，你是怎么写出这么沧桑又伤感的歌曲的？难道你也有过这么苦痛的经历吗？这节目要爆啊，超过1000万收听率了。今天忧愁，如果有那回头日啊，干洒热血报春秋。妈妈呀，儿给娘磕个头。妈，我出去以后，我一定好好做人，我不会再犯错。明天是中秋节，儿子不能陪你过节了。只好儿子再给你磕一个。远远照我心，我在雨中想一人，不知你是否相信我呀？我他已换不变心人，我待换不变心人。这位阿姨，如果您也在收音机前，我想对您说，您的儿子，他后悔了，他后悔之前犯的错，后悔让您流泪。他后悔没有早点明白，你那些被他误解的唠叨，其实是这世上最亲的牵挂。你说什么？好，我知道了。周大哥，刚刚您的母亲给电台打来电话，她说
里原谅你了。今年除夕，他会来看守所看你，带上你最喜欢吃的饺子，陪你一起过年。11的收视率到多少了？破电台史记录1800万。1800万？那我们呢？我们还剩多少？历史最低300没有万，过不了几分钟要被清零了。今晚是彻底败给11了。不过之前也没听说过11有这么厉害的主持人啊。我也纳闷了，我跟11斗了5年了，他们的底细我都清楚啊。这几个有实力的主持人都被我招过来了，除非是招来了新人。可是这新人哪里来的这么大能量啊？你觉不觉得这个主播的声音真的很像楚明？被你这么一说，还真有点像。他们的节目还没结束，再听听。中秋节的月光格外的温柔，它照亮了海棠被救起的河面，也照亮了一个知错而改的儿子被母亲原谅的路。我们见证了绝望中的火光，也听到了铁窗下的悔恨。这就是生活，朋友们。再深的夜也挡不住黎明，再厚的冰也冻不住亲情。只要你愿意等，幸福总会来敲门。这里是石音 FM， 我是主持人楚明。明天我们不见不散。楚明把我拉下神坛，让我一败涂地的人，居然是楚明。楚明是谁？你们认识啊？居然还是同一个姓，一个字儿。你们不会是一家人吧？你说呢？不对吧？要是一家人，他不应该帮着你们对付11吗？怎么还会跟你们作对啊？一家人，在他眼里，我们从来都不是一家人，唯一的关系只不过是名字里面都有相同的一个字罢了。做出这种跨时代节目的主持人，不应该是无名之辈吗？可我怎么从来没听过他的名字呀？对呀，楚明会什么我们是很清楚的，他从来没做过电台。我们是不是弄错了呀？弄错？可是你刚刚不也说那个主持人的声音像楚明吗？也许只是名字刚好一样，声音又相似。这个石音电台的主持人绝对不可能是我们认为的那个楚明。这件事一定要弄清楚。如果让我们说的一塌糊涂的人是楚明的话，那咱们的麻烦可就大了。以后电台的这碗饭怕是端不住了。石音那边的节目刚刚结束，2家电台离得不远，我现在就过去，一定可以把他堵在电台。我倒要看看这个主持人楚明是不是和我们认识的那个楚明长着同一张脸。叶嫂，您这是？今天这个掌声是我代表电台全体员工感谢你的，是你楚明成功保住了电台。知道了，就在你节目结束了最后1分钟，收听率突破了2000万，2000万，你知道这代表什么吗？除了打败江城之声，保住了石英电台所有人的工作，还代表什么？我只需要说一个数字，你大概就会明白这代表着什么了。在你的节目之前，大夏电台的最高收听率为1700万，这个记录呢一直保持了20年，至今没有人能够打破。是你楚明做到了。我跟你说啊，楚明，你这个名字会被永远的印在电台史上，你火了。从明天开始，各大厂商、各大演艺公司会找你签约代言，你马上就可以成为炙手可热最富有的明星了。楚明，如果真的是你面对我，你的姐姐，你做下这种伤害我的事，你又该如何面对我？没那么夸张吧？机遇呢，往往就是这么的奇怪。就在刚刚，已经有超过20几家的广告商给我打来电话了，要在明晚你的节目里植入广告。我要见你们今晚的主持人楚明，他在哪？不说是吧？我自己找。
不过就是几个广告而已，他们看中的还是节目效果，不是我这张脸。我跟你说啊，你现在的电台黄金时段的广告报价为1000万，这是你不露脸的。你想想，那如果公司介入帮你打造人设、接外拍，你露脸呢？就冲你这个明星一般的长相，你的身价指可待水涨船高。我已经想好了，趁着你现在热度这么高，我准备给你开一场明星见面会，推你出道。叶总的安排我接受，不过在这之前我还要做一些事，把我心里的刺放掉。这还有什么事情啊？今晚过后，他楚婉晴要想再靠着电台主持人成名，已经是不可能了。楚明，终于要见到你的真面目了，让我看看你这张脸是不是我恨透了那张脸。楚婉晴她那是自作自受，她倒了，而楚玉、楚寒烟、林时威他们不倒，我心里的字就没把关。楚明，隔着这道门，我希望里边的人不是你，可冥冥之中我有一种感觉告诉我，里边的人就是你。如果真的是你，打开这道门，你我之间就再也没有挽回的余地了。我们来晚了，人已经走。不好意思，我新来的，我走错了。其实呢，推你出道和你要你恨的那些人跌下神坛，这两件事情并不冲突。我认识一位国内一线的导演白静，他最近刚好在筹备一部年度情感大戏，正好在选角，我准备呢推荐你过去。我从来没演过戏，能行吗？以娱乐圈现在的状况啊，非科班出身的演起角色来呢，反而会更加的出彩。而且，如果你知道和你竞争同一角色的人是谁，我想你大概不会像现在这么没有信心了。谁啊？楚雨。是他？那如果我的对手是他的话，我一定要拿下这个角色。而且，如今的娱乐圈流量为王，以你今天晚上的名气，拿下这个角色问题不大。没错，楚雨虽然顶着歌坛天王的称呼，但是他那个称呼和你相比，那水分啊实在是太大了。在白导确定你这个角色之后，就会召开角色发布会去造势，而你这位创造了电台神话的人，也将在公众面前公之于众。估计当天的热搜第一就是你。没错，如果你能够拿下主角，那他楚雨就只能够当个配角，或者是被弃之不用。那就不只是把他拉下神坛，还是在他头上狠狠踩了一脚。这个角色我要了。好，太好了，有你的名气和才华，还有我的鼎力相推，我相信白导一定会选择你的。哎，说不定这以后啊，你就会成为人尽皆知的大明星了。这以后我们这小小的电台，不知道还能不能入得了你的眼。抛开所有不谈，叶总能在千夫所指里挺身而出，保我不进精神病院这一件事，就足够我愿一辈子来感谢。无论以后如何，只要叶总需要，我绝不会说一个不字。行，哎，那正好，我呢明天就带你去见一见白导，刚好呢也给他见一见我给他推荐的人选。你好好准备准备，千万不要让我失望啊！好，那明天不见不散。这个是这次选角的剧本，我已经看过了，里面男主的设定呢跟你很像，而且白导都已经见过你了，我觉得你应该有90%的把握拿下这次机会。
为爱人失明遭亲人背叛，一代歌王远离舞台，机缘巧合重归舞台，用歌喉点亮人生。不错，我甚至感觉，如果我是男主，我演的都不是戏，而是我自己。不过，这戏里男主的生活有一部分跟我不太像。哦，哪一部分？戏里的男主虽然遭爱人背叛，但却有一个爱他护他的姐姐，而我没有。不管结果如何，努力过就好。咱们走吧。楚明，楚雨，离和白岛约见的时间还有1个小时。大姐、二姐，这回咱们好像得早了。哼，真是晦气，一天的好心情都没了。早知道遇到他，咱们就晚点出门了。声音小一点，素质有点低了。素质？我们分手这么久，你还不知羞耻的出现在我们面前，你才是没有素质，是手晦气。世界还真是小呀，真是待在什么样的圈子里，遇到的就是什么样的人。楚明，你真的应该往更大的圈子里去走一走了。待在这小圈子里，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如果我没记错是叶总，你这话里夹枪带棒的贬低我们比楚明低一级，真当我听不出来是吗？你要非要这么理解的话，也没人来听你。楚明，你看看你离开楚家以后结交了些什么人啊？你跟他在一起会学坏的。学坏？在你们眼里，我不是已经是坏到极致的人渣了吗？还有学坏的余地吗？楚明，现在我一句教诲你也听不进去了是吧？教诲有用，还要后悔干什么？叶总，我们走吧。等一下，你拿着我的剧本干什么？你的剧本？春风若有莲花意，什么时候是你的剧本了？忘了告诉你了，楚雨现在是歌坛天王，片约不断，白导已经跟他预约好做他的男主角了。男主角？幸亏我有先见之明，趁早甩了你，选择楚雨做我的男朋友。楚雨说了，等他成为男主角，会给我争取一个角色。女主角有点难，但是女二的角色还是没问题的。要不了多久，我就会成为大女主了。你适合去那边。那边？厕所里面有镜子，好好照一照。大女主，你配吗？镜子我照了，可是我照镜子时想的是跟你在一起的3年，足足浪费了我1095个日夜的青春。楚明，就算你跟志威分手了，没有感情，至少留点体面吧。他是真心对待过你的人，你怎么说话这么难听呢？话难听不过是刺耳罢了，总好过做事难看，污了眼。比如说出轨，你们说呢？楚明，你还真是小肚鸡肠啊！你但凡有我1半豁达，你也不会落得个众叛亲离的下场吧？哎，抱歉啊，无意打断，但是呢，我必须得纠正一点，不是楚明他被众叛亲离了，而是他不要你们了。麻烦你们请摆正一下自己的位置。楚明，你看，一个外人这么说你的姐姐，你就这么眼睁睁看着。我当时被精神病院强制带走的时候，你们，我的亲人们，不也是眼睁睁看着吗？好，摆正位置，我们摆正位置，也请你也摆正位置，把我的剧本还给我，我的剧不允许你碰。怎么，白导亲口答应你做男主角了？还是你们私下签订了协议，男主角非你莫属？还是说只是你的一厢情愿？以楚雨现在的名气，还有人比他更适合做男主角的吗？据我所知，没有。白导说过，现在来面试男主角的，要么是18线艺人，要么就是素人。无论是颜值、名气，亦或者是才华，都没有一个能顶得过楚雨的。可我记得还有一个人试镜了，就是昨晚石音电台火爆了的主持人。你们说的那个人我知道，他也叫楚明。这个人确实在电台主持方面是有天赋的，但这是演戏啊，需要露脸的，需要演技的，这跟电台主持能一样吗？就是，既然那个楚明那么有才华的话，他为什么要当一个不露脸的电台主持人呢？那只有一个原因，那就是他的脸丑到没资格上镜。
没错，像那种丑八怪过来试镜，白导就算脾气再好，也会忍不住把他给踢出去。也许这个楚明啊，确实长得很丑，希望你们跟他见面的时候，不要被他吓到。你们知不知道，你们眼前的楚明就是我们眼前的这个楚明怎么了？你该不会是想说那个火爆电台的主持人就是这位楚明吧？我也希望我是他呀，因为他让你们很不爽。这就是我最喜欢看到的。不过可惜啊，我跟他唯一的相同点呢，就是我们只有一个同样的名字。这你就得怪爸妈了，谁让他们给你起了个这么大众化的名字？拿一块板砖扔到人堆里面，就能砸死至少叫10个叫楚明的。是挺普通的。不过你们如果要是见到那个主持人楚明，一定要告诉我，我也想见见他，看看他到底长什么样子。楚宇，别跟他废话，咱们过去吧。也许白导已经到了，可别让他等了咱们。对，赶紧上去吧。白导脾气可不好，万一到时候你们面不上，再加上你们迟到，真有可能用他的尖头皮鞋把你们给踢出来。你们认识白导？你还拿着白导的剧本？说，你们是来干什么的？你们也是来试镜的？什么？你们也是来试镜这个角色的？怎么？你们能来我就不能来？虽然我也不是很优秀，但总不比这个楚雨差吧？当然了，能跟我同台竞争天王的人肯定很优秀的。不过呢，优秀的人也是分层次的。同样优秀的人，在别人眼里可能会是不同的选择。比如呢？比如啊，楚雨来试镜，你也来试镜，那可能白导呢会选择你们2个。但是呢，楚雨肯定更适合男主角。至于你嘛，至于你，要么是不起眼的路人甲，要么就只能给楚雨当一个配角。啊，对了，这部戏里面还有很多打脸的戏份，那楚雨要是不小心下手重了，把你打疼了，你可别生气呀。演戏嘛，我下手再重能有多重呢？至于生气，本来就是吃小角色这碗饭的，怎么会至于生气呢？楚明，跟我们回家吧，给妈道个歉，我们都会原谅你的。你要是喜欢演戏的话，等楚雨拿到了这个角色，也给你争取一个演，至少是男配角，不会让你太边缘的。虽然咱们之间有矛盾，但是毕竟是一家人嘛。我要是成名了，不可能不拉你一把的。真的？拉我一把？那这么说，我还真要谢谢你。谢就免了。我们为你做这么多事，也不是为了听你说谢谢，我们只是希望你不要好高骛远，能跟在楚雨身后一步一个脚印，总有一天你会像楚雨一样名扬万里。跟在楚雨身后一步一个脚印，扬名万里。哎呀，你们替我算的可真周到啊！哎呀，这都是应该的嘛。要不这样，你现在跟我一块上去，我尽量给你争取一个露脸的角色，怎么样？不必了。我个人更喜欢那个爆火的主持人楚明，默默成名，不弄。烂人扶不上墙。既然这样的话，我们也没有必要帮你，早就不该帮他了。都说了，农夫与蛇的故事，我们早就在他身上已经体验过了，再帮他一次，只会被他咬得更深。哼，哎，以前啊，我还不懂楚明为什么非要和你们断绝关系。今天见到你们，我算是明白了，和你们这些人生活在一起，真的是压抑到难以呼吸。就这么说去吧，我就是烂泥，你们可别把我往墙上扑。我就是毒蛇，你们也千万不要去做那个假装好心的农夫。没救了，这个人已经彻底没救了，他的疯病已经蔓延到心里，已经彻底疯了。我们走吧，跟这种人待在一起，我们也会被传染疯的。上帝为你关上一扇门的时候，一定会为你打开另一扇窗，而你的窗就是我们，是你自己亲手关上的。再见了，我的好大哥。那你就在底层的泥潭里面好好挣扎。我们走吧，大姐。再见，我们很快会再见的。关于这次角色人选的决定，白导已经告诉你了吧？白导昨晚已经给我打过电话了，说让我不要声张，今晚他会在这里公布结果。楚明，
世界还真小啊！又见面了。是啊，白导给我了一个小角色，让我过来跟着见见世面。原来只是个不起眼的小角色，只怕过来让你见见世面是客气话。白导的本意呢，是让你端茶送水，打打杂。哼，一个小角色还真把自己当成大腕了，穿的这么正式，这衣服怕是租来的吧？等发布会结束，怕是要还回去的吧？租的倒不至于，不过是舍得了几个月的饭钱而已。楚明，你看看你现在，今天这场发布会你是主角吗？还花了几个月的饭钱买了这么一身贵衣服，就为了一点别人都不稀罕的面子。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虚荣、不真实、认不清自己了？楚明不过是来参加一场发布会，穿了一件贵一点的衣服而已，怎么了？他没有影响到你们任何人吧？你们呢，一来就对他恶语相向，到底是他认不清楚自己，还是你们认不清楚自己啊？他要是真的能认清自己，就不会坐在这里。你们看看，这个位置是他该坐的吗？这儿的座位也没有写名字，我为什么不能坐这儿？楚明啊，这就是你的不对了。任何场合呢都是分主次的，这第一排的座位是没有写名字，但是有脑子的人都知道，这是主角团的。像你这种打杂的，最后一排都不会有你的位置，你的位置只适合到门口站着。话都说到这份上了，你还要装傻？现在我们是好言相劝，让你站起来。等一会儿白导来了，看见你坐在这儿是要生气的。待会儿找人把你轰出去，你连这门可都进不来了。等白导来了再把我轰出去也不迟。你们有什么资格对我发号施令？没错，进到这个会场，大家身份都一样，谁也不要觉得自己比别人会高人一等。看不惯，你们可以选择离开。无可救药，楚明，你真是无可救药了。亏我还想着要帮你，我以后不会了。不会最好。你的好心，你的帮忙，是建立在一次次把我贬低的一无是处的基础上。这种好心，这种帮忙，我不需要。算了，楚明，不要和不相干的人生气。白导来了。各位媒体朋友、投资方代表，久等了。今天这场发布会，本该按照流程先公布女主角人选，但是因为某些原因，女主角未能到场，所以今天我们只公布男主角人选。大家不妨猜一猜，今天的男主角会是谁呢？这还用猜吗？明眼人都能看得出来，在这里还有第二个比我腕大的。朱宇，白导有没有给你打电话，私下通知你，男主决定的是你？白导让我来参加发布会，还说要给我一个很重要的角色，这不就已经很明显了吗？对呀，这种事情白导怎么可能直说呢？万一消息泄露出去，大家都知道楚宇是男主角，那这场发布会不就白办了吗？这样也好，期待越大，掌声越大，这部剧就会越火，甚至也可以让楚明明白，离开我们就是离开了一个可以依靠的大山，是一个多么错误的决定。或许他现在觉得跟我们之间没什么差距，等一会儿楚宇站在台上，他在台下的时候，他就知道什么是天地之差，云泥之别。唉，看他们小人得志的样子，真的是难以想象你是怎么忍受和他们在一起生活了20多年。所以从前那个只会对他们逆来顺受的楚明已经死了。大家静一静，想必大家心中都有了自己的答案了。那我就公布结果了，看看是不是你们心中的那位人选。这位我们千挑万选的男主角就是楚宇，你怎么站起来了？我还没有公布你的角色，快坐下，别打乱了节奏。对不起啊，导演，虽然明知道结果都是一样的，我还是心急了一点。哎，楚宇，看你这么有自信，是不是私底下已经定过你是男主角了？今天的角色发布会不过是走走过场。虽然我直接说这么直白呢，会伤你的自尊心，
毕竟你再怎么努力都得不到的结果，就这么轻而易举的落在了我的身上，你一定会不舒服的。不过没办法，谁叫我这么优秀呢？秀，太秀了，整个会场都找不到比你更秀的第二个。导演，快公布结果吧，我们已经迫不及待想要知道了。好，那我就先公布一点点，这位男主角候选人和楚小姐同姓，都姓楚。这白导也真是太会吊胃口了，直接报我名字不就好了？没听过有哪个姓楚的大明星不来啊？我也姓楚，该不会是我吧？楚明，属于你的时代来临了，准备登台吧。是时候让所有人记住，那个在电台一夜爆火，如今要重新定义整个娱乐圈的人，是你楚明。楚这个字写的都一样，我的楚是站在台上，而他的楚只能跪在台下。语言是空洞的，还是让我们的男主角自己站起来。怎么站起来两个人啊？到底谁才是男主角？这部剧不会是双男主吧？你没听清楚吧？白导是让男主站起来，不是你。白导刚说了，这部剧的男主角人选姓楚，我也姓楚啊，为什么不能站起来？楚明，你要闹的话，也要看场合吧。白导可不会像我们一样去宽容你。那你还是让楚雨赶紧坐下吧，否则白导也不会像我一样对你们宽容。看来关于男主角的人选出现了一点分歧，怪我提示的还不够。不用提示了，楚明一文不值，连不露脸的小角色都不配。男主角这么重要的角色，怎么可能是他呢？现场除了楚雨，敢问谁能挑得起这个大梁？大家也不要怪楚明，毕竟他是个精神病，现在的举动多半是脑子不清楚。我想在他清醒的情况下，应该不会做出这样的举动，也不会在这么严肃的场合下捣乱的。没错，导演，各位媒体人，你们就当楚明他是在发疯，给他一点宽容，千万不要因为他而影响了我们今天的发布会。楚明，我们都已经替你说这么多好话了，你还不坐下？你非要把楚雨的盛典搞得一团糟吗？你这个人怎么这么坏？心肠简直是烂透了。我没有发疯，我很清醒，我知道自己在做什么。至于你们说的什么楚雨的庆典，我劝你们收回这句话，因为我站起来就是要站在那里。今天这场庆典为我楚明而办。楚明，你还说你不发疯？我看你就是犯疯病了。今天在场的各位，要么是投资界的大亨，要么是娱乐圈的红人，而你算什么？你敢站在白导身边？楚明，你口口声声说与我们恩断义绝，你断得了吗？你惹怒了白导，我们一样要受牵连。你就是故意的，你希望我们和你一样碌碌无为。楚明，你真该死！楚明，我只说一遍，今天这个发布会除了白导，不允许有任何人站得比我高。下来！你聋了吗？听不见吗？楚雨叫你下来。我听得见，可我凭什么听你的？今天我站着的就不会再下去。白导，这个疯子实在扰乱发布会，快让保安给他插出去！楚雨，你不过就是歌坛一个小小的歌星罢了，你有什么资格对白导指手画脚？就冲你刚才这一番言论，最应该插出去的人就是你。你说什么？小小的歌星？我可是天王，天王而已。就你这种水平的天王，在娱乐圈一巴掌打过去能打倒一大片，你有什么可傲气？就算楚雨的天王称号在不值钱，那也是天王。可你呢，连一个像样的作品都拿不出来，也敢嘲笑楚雨？我看你就是一个站在垃圾堆里的废物，你一无所有，却敢嘲笑天上的神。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说的就是你这种人。站在垃圾堆上的人，还真是可笑啊！罢了，那我今天也让你们见识一下什么是站在天上的神。白导，请您宣布这次男主角的人选。好，我也不卖关子了。本部年度情感大戏《春风若有恋花意》的主角是……那个，既然宣布我是男主角，
那站在台上的就应该是我。楚明啊，你现在可以不下台，但是等一会儿宣布结果之后，可别怪我没给你机会。导演，快宣布结果吧！我受不了楚明继续胡搅蛮缠下去了。楚婉晴，我希望待会儿结果公布之后，你还能保持住你这颐指气使、高高在上的傲慢。希望结果公布后，不是男主角的人请自动与本部戏解约。抱歉啊，楚明，本来我还准备给你争取一个小角色的，可是你做的太过分了，这渺茫的希望被你自己亲手给毁了。是啊，演不成小角色是挺遗憾的。本年度情感大戏《春风若有恋花意》的男主角是石音电台爆火主持人楚明。什么？不是，导演，你是不是念错了？这台上站的是我跟他，跟那什么石音电台主持人有什么关系啊？石音电台的主持人楚明根本不在现场，而且石音电台跟选角有什么关系啊？导演，你是不是拿错词卡了？石音电台主持人楚明，这个楚明不会又同名同姓，而且是同一个人。我没有拿错词卡，也没有读错名字，我选定的男主角是楚明。你们不是一直在追问石音电台的主持人楚明和这个楚明是什么关系吗？现在答案有了，你们可满意啊？那天打败江城之声的楚明是你？抱歉，我入职石音电台这件事忘了告诉你，如果下次还有机会的话，楚明，你明知道我是江城电台的主持人，你明知道这是我唯一出圈的机会，可你还是要毁了我，为什么呀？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当你们放弃一个精神病，把他放进精神病院里自生自灭的时候，何尝不是毁了我呢？这不一样啊！我们是没办法，可你是故意的。是真的没办法，还是不愿想办法？就是没有办法，谁能保证一个精神病会不会出去砍人？你让我们怎么办？这个责任谁来担？冠冕堂皇、强词夺理，你们永远都是我伤人了，我伤谁了？倒是我被你们伤得体无完肤。若不是我自己够了失望，不再对你们抱一丝的期待，又何苦说出恩断义绝4个字？所以你这么做就是在报复我们，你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报复我们。也不尽然是吧？当我看到你们流下悔恨的泪水的时候，我的确感到一丝丝的可惜，但我更希望是你们也经历一遍我所经历过的绝望。如果你们也能在这种绝望中活下来的话，那我们之间的战争或许就可以结束。楚雨先生，不好意思，你不符合剧中男主角的角色。如果你有兴趣的话，男二的角色可以给你。男二，让我给楚明做配角吧，我已经给他做了20多年了，我做够了。所以你在天王赛上抢走属于我的天王奖杯，也是想从配角变成主角？我就是抢你了，怎么了？我抢走了你的天王，诬陷你伤人，偷内衣，送你去精神病院，挑拨你和所有家人的关系，都是我干的，我就是故意的，怎么了？什么？楚雨，你在说什么？我们关系破裂都是你挑拨的。没错，就是我就是受不了楚明比我好，我就是受不了他比我优秀，我更受不了他一辈子都踩在我的头顶。楚雨，这么说，我们对楚明一手怨恨都是你造成的。这么多年，我们一直在错怪楚明。若不是你们打心底里对我有成见，就算他使出再阴诡的手段挑战，你们又怎会相信半分？这些能怪我吗？从小到大，我就是一个养子，所有人都看不惯我，所有人都用异样的眼光看着我，所有人都说我比不了他楚明。所以这么多年，你用尽手段讨好我们，贬低楚明，都是为了你那点可怜的自尊，对吗？难道不应该吗？人不为己，天诛地灭。我为我自己拼，照做吧。我就这样踩着楚明的肩膀，一步一步的站到最高。我错了。那我算什么？你把我从楚明身边抢走，也只是为了利用我报复他吗？没错，不止你林之威，还有你都
过是我利用的工具而已。只要能让楚明倒霉，只要能让我一辈子都踩在他的头上，什么狗屁亲情、爱情，我不在乎。楚明，对不起，楚雨，你怎么那么狠，对我这么绝情？亏我把你当亲弟弟看。怪我啊！是你自己眼瞎，是你自己虚荣。我随随便便许下一个承诺，你就信了啊？楚明，对不起，是我错了，我真的没看出来，楚雨居然是这样的人渣。对不起，楚明，都是我的错。收回那3个字，我不接受。如果一个人在受到那么多的不公与苛责，而犯错的人只用一句对不起就能化解的话，那这世界上就不会有那么多的仇和怨了。来了，抱歉，这场发布会继续下去也没有意义了，我先走了。至于你们，还是把那些准备对我说的虚伪的对不起，换成对楚雨良知的感召吧。或许他对你们来说，还有浪子回头金不换的可能。你不能走，你夺走了我的一切，难道还想这么轻轻松松的走出去吗？楚雨，放手！再敢闹事，我就在娱乐圈封杀你！你以为我很怕吗？我现在本来就已经一无所有了，封不封杀还有什么区别？我已经身本名裂了，我也要让你一无所有，我要跟你同归于尽！还真是一条令人恶心的烂皮狗。春风若有莲花意这部剧啊，一上线就火了，成为年度最火爆的大戏之一。楚明，你火了！不只是火了，而且还很上火呀！啊？怎么了？这是片约太多了，应接不暇，还是这银行卡里的数字太长，银行卡都装不下了？这半年里啊，我都换了3处住所了，那手机号码换的连我自己都记不住，可他们总能找到我。越是在我不想见他们的时候，他们就一定会出现在我面前。他们倒还是挺执着的，不过你是怎么想的？你就打算一直这么躲着他们不见，一辈子不原谅？至少到现在我没想着原谅他们，而且1个月后啊，就是新一届的天王赛了。去年从我手上丢掉的天王奖杯，今年我想要拿回来。这段时间我需要清静、写歌、创作，那几张脸我不想看。理解。哎，这样的，我呢刚好有一个朋友，他有一座海岛别墅在出售。这个呢是他的名片，你打给他，就说是我介绍的，他可以把这个海岛别墅呢转售给你，那里清静，不会有人打扰。海岛别墅那肯定很贵吧？贵和清静，你选择哪一个？好，又得换手机号码。还真不知道楚婉清他们这么怎么知道我手机号码。海岛别墅，贵就贵吧，我选择清静。说了是无情，写了更无情，都做无情人，何必再写信？既然已无心，何苦再用心？一封信就轻易把过去写成幻影。我站在屋顶，泪和霓虹已蒙了眼睛，誓言欺骗了，吹痛了，相信我的心谁能说给谁听？无爱的、亲爱的、可爱的、挚爱的，永远无悔；无爱的、错爱的、真爱的、伤害的，永远无情。我们就是他口中无爱的、错爱的、曾爱的、伤爱的，是我们的无情，让他彻底心死。无爱的、亲爱的、可爱的、挚爱的，永远无悔；不爱的、错爱的、真爱的、伤害的，永远无情。
你简单记出几个字，却要我收下无尽的无声的哭。楚明唱的没错，我们给他的伤害太多了，就单凭几句话就想取得他的原谅，我想说了是无情，写了更无情，都做无情人，何必再写信？既然已无心，这是他的参赛歌曲，也是他的内心独白，一封信也是对我们曾经对他冷血无情的报复。我站在屋顶，泪和霓虹迷蒙了眼睛，誓言欺骗了，吹痛了，相信我的心谁能说听了真让我无聊。这不归楚明的事，是我们造的孽太多了。不爱的、错爱的、真爱的、伤害的，永远无情。楚明，我为你蹉跎一辈子，你给我潇洒几个字。不爱的、亲爱的、可爱的、挚爱的，永远无悔。不爱的、错爱的、真爱的、伤害的，永远无情。你简单记出几个字，却要我收下无尽的无声的哭。你们怎么在这儿呀？抱歉，这里不欢迎你们。这是我的私人海岛，请你们离开，否则我要叫保安来。楚明，这半年里你一直躲着我们，可是我们一有机会就会找你道歉。楚明，我们是一家人，就算是有什么仇怨，也该和解了吧。楚明，如果你想听对不起的话，我们可以一直说，我们可以说到明天，说到后天，直到你原谅我们。便宜货卖给楚雨去，我不稀罕。楚明，妈亲自来求你原谅，看在妈这么大年纪份上，又跑了这么远的路，你就给我们一次被原谅的机会好吗？那照你们这么一说，该说对不起的是我喽。我不该搬到这么远的地方，让你们跑这么远的路，可我也没求着你们来找我呀。楚明，我们没有责怪你的意思，你知道我们的意思是……不管你们什么意思，我都不想听。我还有事，我要走了。啊，对了，天气预报，最近几天海岛附近会有台风，轮渡停摆。趁着台风还没有过来，你们也赶紧走吧。楚明，妈就知道你还是关心我们的，是不是？啊，还是担心我们的安危的。我这是关心吗？我怎么不知道？这是我的私人海岛，你们在这出事，我是要担责的。别多想，我说的话都是为我自己考虑。楚明，楚明，你告诉我们，到底要怎么做才能得到你的原谅？曾经我也问过你们相同的问题，我到底怎么做才能得到你们的亲情？等你们什么时候回答得了我，就回答得了你们自己。希望我们下次见面的时候，我们都能找到这个答案。楚明，楚明。